安打了，打高就不会有双大问题。我想好了，好了，有时候。17，一走，我想好，好了，怎么选？走。忠诚，你杀头就好了啦！杀头就好了！对，这个是不是要出血？对啊。我断掉了，打到赔只而已啊！少钱啊！八方谁啊？靠腰。不用看的。干了！嘟！我也是啊。哇！不会打平的哦。不会打平的。OK， 我靠！好了，安全垫好了。必须的啊！你这样没机会上场。跑！走！我靠！你那是这干嘛？好，因为我蛮美哦。OK， 好了。哎，正好。有了。打！杀死哦！杀死！好！但正好会预知哦。下一次就打到了。有啦！来吧！100块钱不到，这个已经滚出去了。喂！看球！抬着，好吧，不要跑，干嘛啦？把2.7拿来就好了，自由球员。有了，不要！哦，来，不要，走！好，到服了。可以，是哦。干好打哦！你发了什么打到呀？走！我要关啊！是。干了！好！慢！帮你站打点哦。真正爬回来哦。看了。打回来没算，打回来不算，打回来也打回来算。
但我没有看到你滑脸。有没有？是啊，是啊。美文不要，美文，美文不要，美文。这种可以乱打。几个球？跑啊！没打点，没打点。9分吗？正好。哇！往场内打，不要再打不从那个洞里面，让他好猛哦！一路往前打，自己哦。